你好，我是牛奶爸。看完了之前半个多小时的介绍之后，相信你已经深刻的了解到个人专属的线上开课平台对你的帮助。那我们这一节就是来说明一下这个线上开课平台它的使用方式。在你现在看到的这个画面里面呢、这个就是用线上开课平台制作完成的。往下拉，这边首页这里可以显示出你目前开课的课程。你的课程可以无限制的开，这边目前列出是三个，然后这边可以显示出课程观看的这个百分比进度，这会依据每一个人他自己登录之后的账号来取决于这边会显示多少。还没有登录之前呢，这边是不会看到的。那他如果已经购买了，然后按这个我的账号，登录画面就长这样，他就按这个登录，然后这边填写他当初购买的账号跟密码。那如果他忘记账号密码的话呢，就点击这边忘记密码，这边就可以去取回他自己的账号密码，输入他自己的 email， 然后按重设密码，他就会收到信件重设他的密码。那他如果还没有购买课程的话，譬如说他想要看这一门课程，他可以去点击看更多，然后就会跳到这个课程页面来。那如果他还没有登录之前还没有购买的话，会显示您尚未登录或购买此课程，他就没有办法去点击这个课程。那他这边的目前状态就会显示尚未报名课程，那这边会显示出售价，这个都是您在后台可以做设定的。然后如果要学习的话呢，这边就取得此课程。当他点击取得此课程之后呢，就会跳到这一个购物车的平台，这边就会显示您在购物车的设定，这边是价格，然后这边是优惠价格。那我这边的示范呢，是故意放一块钱的课程，让访客可以去做一下测试。那他就直接按加入购物车就可以了。那你会发现我这边显示您不能加入另一个有时效限制的课程范例，这个课程名称就叫做有时效限制的课程范例。那为什么它会显示出这个画面，是因为我按了两次加入购物车加入两次。那因为它是课程，不是实体的商品，因为数量对课程来说本身是没有意义的。然后按查看购物车，它就可以去付款购买了。好，这边它选了这个有时效限制的课程范例，这个课程一块钱。然后呢，我们这个平台呢，它还是可以去卖它的实体商品，所以它如果又加入了实体商品笔电一台，好，那你会发现说笔电呢这个数量是可以做更改的，因为它是实体商品，但是课程呢这个数量是不能够更改的，因为它是线上课程，所以数量对它是没有意义的。然后它在这边按前往结账，这边就是结账的画面，它就可以输入它的姓名、个人资料，然后这边会有个建立账号密码的栏位。因为他如果是从来没有购买过的话呢，他第一次必须去建立他的账号跟密码。那账号呢，预设就会以他填写的 email 为主，将来呢，他登录的账号密码就是以这边输入的为主。最后呢，在右边这边按下单购买就可以了。那因为我左边还没有填写，所以他这边显示红色的框框叫我填写完毕。那如果他有折价券的话呢，他可以在这边输入他的折价券，然后按下使用折价券。这个折价券呢，是管理员在后台可以自己去新增的。譬如说你要让他买这个课程的时候可以折半价，那你这边就可以给他一个折价券的号码，他只要填进去之后呢，好，譬如说我之前设定一个 50% off， 然后使用折价券之后呢，他这个价格呢就会自动减一半，然后按下单购买呢，我们预设是用蓝心金流，所以呢您可以先到蓝心金流去申请一个账号。那这个呢，我们在教学也会告诉你怎么去做申请，这个个人和公司行号都可以。以公司行号的话，一个月最多可以接受刷卡60万的额度，个人的话呢，一个月可以接受刷卡20万的额度。所以当访客按下下单购买的时候呢，他就会跳到蓝心金流，结账完毕之后呢，刷卡完他就会再跳回来这个画面，然后显示购买成功。购买成功之后呢，他就可以去按这个我的账号，好，预设他如果购买完毕的话，预设是会直接登录的。那如果没有直接登录，譬如说他下次再回到这个网站来，他就可以去按下登录，然后登录他的账号跟密码，然后按下登录就可以了。登录完毕之后呢，这边就会显示出他自己的账号，然后这边会显示他购买了几个课程。那他购买的课程呢，譬如说我的账号里面有三个课程，这边就会显示出三个课程。这时候呢，这三个课程都可以点击了。譬如说这个课程呢，你可以按下下拉，看一下他的课程进度有多少。然后譬如说这个按下啦，可以看到它课程进度。然后呢，你如果要看某一个课程的话，你就点击这个课程，点进去就可以了。点进去之后呢，就会看到你目前的所有课程都在里面。那你可以按下全部展开，来看一下课程里面的章节和它的单元。所谓的章节就是说，每一个课程啊都会有一个大章节，譬如这个章节，然后每一个章节里面呢都可以有小单元，譬如说它有三个单元。所以如果你的课程是有这个
大章节，里面又含有小单元的话呢，等于说它有两层的架构，这是 OK 的哦。那我们也可以把它收合，就是说，如果你的课程就是一个章节一个章节，里面没有小单元，那也没有关系，就是用一层就可以了，这也是 OK 的哦。那我们点击一下这个 Facebook 教学分享里面这个课程，点击进来之后，你就会发现说，哦，原来这个课程里面这个章节啊，它里面就有一个影片，然后底下呢这边文字啊和其他插入的图片啊，这边都是你随便可以自己去做撰写的，它就跟部落格一样哦。那这个影片的嵌入呢，您可以嵌入我们在教学里面告诉你的 Vimeo 的平台。那 Vimeo 的平台呢，它是付费最便宜的版本，一年大概3000多块台币。主要的目的呢，是因为 Vimeo 那边可以去设定影片呢，只允许在你自己的这个网址底下来观看，这样就可以防止人家盗连。那如果你是放 YouTube 的影片，像我这个范例是插入 YouTube 的影片呢，它的最大缺点就是人家在观看的时候啊，它这边是不是就有个 YouTube 的 logo？人家点击这个 YouTube logo 就可以连到 YouTube 的连哎，你接好，我去，是刘。那这样你这个连接就曝光啦，达不到保护的作用。所以呢，我们在教学里面会教你为什么要用 Vimeo 的那一个平台去做付费的影片库存，然后把这个连接呢插进去我们这个课程里面就可以咯。那这个范例呢，底下还有这个小单元有没有？所以你的课程架构呢，取决于你自己决定哦，你哦。好，我是刘奶爸。看你是要单纯的这个章节，或者是里面要有小单元，这个都可以，您自己去做决定就可以咯。我们在后台的教学也会教你怎么样去放置这个课程的层级。课程观看完毕，他如果想要回到首页的话呢，他就按一下左上角 logo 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前台，其实这个线上开课平台啊，它不只是开课的功能而已哦，它还是一个专业的官方网站功能。好，譬如说我们刚刚看到的这是全部课程里面，这边是可以去放置你的课程内容。那如果是部落格呢，它也是一个非常完整的部落格功能，因为我们的后台主要就是用 WordPress 为基底来架设的，所以它拥有非常完整的部落格功能。当然啦，既然是 WordPress 的话，那想必就可以安装无限多种的外挂，您可以自己在后续做发挥。但前提是您要对您要安装的外挂有非常充分的了解。然后我们再回到首页，首页预设会给您一个范本，蛮漂亮的范本，上面这个大大的图片，您可以去放置您自己的图片。然后底下这边呢，也都是预设的哈，像这个 Q&A 啊，你可以自己去更改这个 Q&A。然后底下的这些模板的板块啊、文字啊、按钮啊，您都可以自己去做修改。如果您自己对美术、美工方面、排版方面非常有自信的话，欢迎您自由的修改您自己想要的版型。像我们另外一个网站哦，这是我的另外一个也是用开课平台架设的网站。其实我故意把它改了一些颜色，还有放了一些按钮，这边都是可以随便您自己去做修改的。那上面这边呢，我们用 Elementor 的编辑器，所以你要去更改这个首页，或者是更改其他页面呢，你都可以使用这个 Elementor 的编辑器。左边就有很多像这些元件啊，譬如说图片啊，你把它拉过来就可以使用了哈，或是插入这个文字段啊、标题啊、按钮啊、影音啊哈。都非常非常的方便，你就把它拉进来就可以使用，像这边都可以，文字都可以自己随便去修改。好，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好用，非常方便。我们在介绍中也有提到说，这边可以去设定有效时限的课程，譬如说这个课程呢，我是设定2天，那这个访客他如果购买了，他点击进去之后呢，这边就会显示说，课程这边会在2019年11月7号到期。好，这边会显示他购买之后。假设是2天的话呢，这边就会在他当天购买之后的2天，这边会显示日期到期的时间，这个我们也已经把它中文化了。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案例，幸运女神事务所，他们也是用开课平台来制作的，它里面就有白猫塔罗牌的课程，还有塔罗进阶班的课程，然后它的首页比较丰富，最底下还有它自己的 YouTube 影片，还有它这一些文字说明，然后底下还有 Q&A。哦，蛮多的 Q&A 辅助，让他的访客去了解他卖的产品。好，这边有蛮多的 Q&A，他们的商品的客户见证在这边也都可以直接摆在网页里面。这个都是他们后续自己去添加的，也可以摆这个客户的影片见证。然后他点击开始学习的时候呢，又会跳到上面这个课程里。然后还有一点蛮值得参考的，就是说他们有些课程是用直接秀出价格的方法，可是有些课程是加 LINE 询问的方法。譬如说，如果这边点击看更多的时候呢。他会跳到他这个课程案例里面去，然后访客虽然看得到，看得到他的课程章节内容，但是没有办法点击。这时候呢，访客如果要购买的话，因为他的售价并没有显示出价格，而他就可以按取得本课程，
当他按下取得本课程的时候呢，并不是跳到购物车去付款，而是跳到这个 LINE 加好友，所以他就可以用这个方法呢，去收集到很多对这个课程有兴趣的 LINE at 的潜在客户。然后再看一下他的部落格，他的部落格非常非常的丰富，目前已经写了数百篇的文章在里面。所以如果您是要专攻 SEO 的话，让这个搜寻引擎把您的网站呢排列到最前面，那您就要专心的去写部落格咯，因为这是一个完全免费但是又非常有效拓展曝光度的方法。好了，以上就是这个开课平台它的大致上的介绍，那还有更多细部的功能呢，欢迎您订阅我的 Lite 之后呢，我们再不定时的公告一些新消息给各位，让各位好好的利用你的开课平台去赚到这些永久的被动收入哦。